你有没有遇到过这样的人？公司快倒闭了，他在座位上慢悠悠地喝咖啡，被人当面指住鼻子骂，他面无表情地听完，然后平静地说一句我知道了。股市暴跌，项目崩盘，感情破裂，周围所有人都在哀嚎，他却像活在另一个次元，不急不躁，不颤不抖，稳得像一块石头。你心里一定嘀咕过，这人是不是没有感情，还是天生就是这种冷血物种？今天我就告诉你真相，他们的脑袋运作方式真的和你不一样，而且更惊人的是，这不是天赋，不是基因，不是生来如此，这是一种可以练出来的能力。从现在开始，你也能成为那种人。第一个关键，他们不是反应，而是应对。这两个词听起来差不多，差远了。反应是自动的，有人骂你，你立刻火冒三丈，犯了错，马上想钻地缝，遇到危机，心跳先飙到180，这是大脑的自动驾驶模式，跟你有没有修养、意志强不强基本没关系。应对不一样，应对是停顿一拍，然后做选择，看清局势，评估选项，挑出最有利的那一个，再出手。打个比方，反应像自动售货机，你投一个硬币，它就咣当掉出一罐可乐，刺激进来，情绪自动弹出，中间没有任何人做主。而应对像一家好餐厅的厨房，订单来了，主厨不急着炒菜，先看食材新不新鲜，再想用什么做法，掌握火候，最后才下锅。同样的原料，出来的菜天差地别。来一个真实场景，开会时，主管当着所有人的面把你骂得狗血淋头，大多数人会怎样？脸长得通红，手心冒汗，声音发抖，这是反应。可那个淡定的人呢？同样被骂得很难听，他的表情几乎没变，停顿2秒，然后平静地说，明白了，我会按您说的方向改进。干脆利落，不卑不亢。周围人倒吸一口凉气，这人什么做的？秘密就在那个停顿里，他不是不生气，他当然生气，但他和情绪之间留出了一条缝，就像隔住玻璃窗看外面下大雨，你能感受到雨，却不会被淋湿。这就是应对，感受情绪，但不被情绪裹挟。怎么练？从今天开始，每次有人说了让你不爽的话，别急住怼回去，先深呼吸，就3秒钟，然后问自己一句，现在怎么做对我是最有利的？光这一个动作，你的冲动反应就能减少一大半。第二个关键，把自己当成自己的旁观者。一般人陷入情绪时，是泡在里面的。愤怒的时候，我就是愤怒本身；难过的时候，我就是难过本身。情绪和自我完全站在一起，分都分不开。但冷静到可怕的人不一样，他们也感受情绪，但他们是站在岸上看水流，而不是跳进河里被冲走。心理学上管这叫自我观察，在你的内心养一个观察者，一个安安静静看住自己发脾气的另一个你。好比看电影，大多数人看电影是完全进去的，主角遇险你跟着紧张，主角发怒你跟着气愤。可那种人看电影时，脑子里同时还有一个声音在说，有意思，我现在心跳加速了，我入戏了。同样在看电影，一个人被电影吞掉，另一个人在享受电影，体验完全不同。举个例子，你准备了好几个月的一个专案，突然宣告失败，一般人脑子里立刻炸开，我是个废物，我完了，一切都白费了。情绪、念头、自我搅成一锅粥。可那个淡定的人会这样想，我现在感受到很强的挫败感，胸口发闷，脑子有点乱。这种情绪大概会持续1-2天，他像看天气预报一样看住自己的情绪。感受到差别了吗？一个人淹没在情绪里，另一个人漂浮在情绪上面，谁恢复得更快？当然是后者。注意，这不是让你不感受情绪，恰恰相反，要好好感受，但别被它卷走。不要把情绪当敌人，要把它当数据。我身体现在有这样的反应，我的大脑在发出这种信号。神奇的是，当你开始这样观察，情绪的强度反而会慢慢减弱。情绪这东西，被关注时会变强，被观察时反而会变弱。就像小孩子哭闹，父母一慌，孩子闹得更凶，父母平静地看住他，他反而自己就安静了。练习方法很简单，每天3次，停下来问自己，我现在感受到什么情绪？然后给他起个名字，
烦躁、不安、委屈、无聊，命名的那一瞬间，那个观察者就已经诞生了。第3个关键，分清楚想法和事实。你有没有过这种经历？主管皱着眉头从你面前走过去，你脑子里立刻冒出一连串：我是不是做错什么了？他是不是在生我的气？我该不会被裁掉吧？然后你焦虑了2个小时，后来你一问，主管只是肚子不舒服，跟你半毛钱关系都没有，白白焦虑了2个小时。为什么？因为你把想法当成了事实。一般人很容易这样，脑子里想到什么就相信什么。那个人一定讨厌我，这次肯定会搞砸，我不行的。这些想法一出来，感觉就像已经发生的未来。但冷静的人知道，想法只是想法，只是大脑编出来的故事，可能是真的，也可能不是。所以他们不轻易相信想法，而是去验证。打个比方，想法就像天气预报说明天会下雨，真的会下吗？不一定，可能下，可能不下。可很多人看了预报，心情就已经像被淋湿了一样，取消约会，带伞嫌麻烦，一整天都不爽。而淡定的人只把预报当参考，可能下雨，那带把伞好了。就这样不多消耗一丝情绪。再来一个场景，明天要做一场重要的汇报，一般人脑子里开始放灾难电影，万一搞砸了怎么办？被大家笑话怎么办？主管失望了怎么办？我职业生涯是不是就完了？这些想法像瀑布一样往下冲，但这些全都只是想法，是还没发生的事，是你脑子里的剧本。可大脑当真了，于是心跳加速，冷汗直冒，翻来覆去睡不住。淡定的人会这样想，我的大脑又在演最坏的剧情了。但这只是想法，实际会发生什么，到时候才知道。他在想法和自己之间留出了距离。核心问题只有一句话：这是事实还是我的想象？要不断地问自己。主管皱了眉头，这是事实，他在生我的气。这不是事实，这是你的解读。大部分压力不是来自事实本身，而是来自你对事实的解读。同一件事，你怎么解读，它就变成天堂或地狱。怎么练？每次感到不安或愤怒，就问自己：我知道的这些有证据吗？大多数时候，念头自己就消了一半。第4个关键，绝不把能量花在无法改变的事情上。说实话，你一天之中有多少次在为没办法的事儿烦恼？天气、堵车、别人的情绪、股市涨跌、房价、公司的氛围，这些是让你抓狂。但你冷静想想，你能改变他们吗？你能让雨停下来吗？你能把主管的性格改掉吗？你不能。可我们偏偏为这些事烦恼好几个小时，这有多低效？冷静到可怕的人，1秒钟都不浪费在这上面。无法改变的，他直接接受，然后马上跳到下一个问题：那我能做的是什么？下雨了，一个人仰头对天骂：为什么偏偏今天下雨？我心情全毁了。雨照样下。另一个人直接撑开伞：下雨了，打伞就好。谁更淡定？后者，他只专注在自己能控制的事上，撑不撑伞是他能决定的，下不下雨不是。职场上也一样，主管做了一个很蠢的决定，一般人开始抱怨，这合理吗？脑子有病吧？公司要完蛋了，跟同事嘀嘀咕咕，能量全耗光了。但你能改变主管的想法吗？不能。你能改变公司的方向吗？不能。那剩下什么？剩下你自己能做的事。淡定的人会想，这个决定不合我意，但没办法。那在这个前提下，我能做到的最好结果是什么？然后立刻行动。在别人抱怨的时候，他已经开始找替代方案，做准备，往前走了。这种差距累积1、2年，人生就完全不一样了。核心公式很简单，所有事情分成2类，我能改变的和我没办法改变的。没办法改变的就放手，能改变的就全力以赴，就这么简单。景气不好，公司困难，我改变不了，但我的能力可以提升，我的准备可以做足，那就专注在那里。别人说了难听的话，我改变不了他的嘴，但我可以决定我怎么回应，我成为什么样的人。专注在你能控制的那一小块，世界会变得简单很多。怎么练？每次感到压力，就问自己，这件事我能改变吗？如果不能立刻放手，把注意力转到行动上，你会发现
你承受的压力里，超过一半都是在为改变不了的事烦恼，把它们砍掉，生活轻松一大半。第5个关键，把镜头拉远，看大局。一般人总是盯住眼前的一小块，今天被主管骂了，感觉天塌了，这个月业绩没达标，觉得人生完蛋了，朋友忘了回消息，翻来覆去睡不住。可是你把镜头拉远一点呢？淡定的人会退后几步，把整张人生地图摊开来看，现在这个瞬间，在我整个人生里算什么位置？1年后这件事还有多重要？想象你在爬山，半山腰被一块石头绊倒了，膝盖磕破，又疼又气，但等你爬到山顶，往下看，那颗石头你还看得到吗？看不到了，眼前只有整片壮丽的风景。淡定的人始终保持住山顶视角，知道此刻跌倒了，但放在整趟旅程里不过是一个小点。职场上你没升职，旁边的同事升了，一般人整个人垮掉，我不被认可，我没用了，在这里没前途了。可看大局的人会想，这次没成，有点可惜，但放在整个职业生涯里，这只是一个过程，不如趁这个机会补补短板，准备下一次。1年后看结果，同样的情况，压力指数完全不同。一个人把这次升职当成了全部，另一个人把它当成漫长旅途中的一站。关键在时间轴，淡定的人时间轴很长，看的不是今天这周，而是1年、5年、10年后。所以今天不顺，他不太会动摇，因为这是长跑。相反，时间轴短的人，每个瞬间都像生死关头，一次会议，一条消息，一句评价，都感觉要决定人生走向，所以他们永远紧绷、焦虑、敏感。被分手了，时间轴短的人，我的人生完了，不会再有人爱我了。时间轴长的人，可惜，但缘分不够，时间会治愈的，以后会遇到更合适的。谁恢复得更快？工作也一样，一个项目搞砸了，不代表职业生涯结束，离开一家公司不代表人生完蛋，整个职业生涯30-40年，现在这个瞬间只是其中一个点。明白了这一点，你就会生出巨大的从容。犯错没关系，失败没关系，慢一点也没关系，反正是长跑，方向对了最终会到。怎么练？有压力时问自己，1年后这件事还重要吗？5年后呢？10年后呢？大多数情况下答案都是不重要，那现在也不必把它看得比天还大。第6个关键，像管手机电量一样管你的能量。你有没有发现，有些人明明和你一样忙，却总是从容自在，而你到了下午就精疲力竭，什么都不想做，只想躺住刷手机。差别不在工作量，在能量管理。一般人是怎么挥霍能量的？从早到晚全力运转，早上看新闻，边看边焦虑，通勤路上跟人挤，心里骂一路，到了公司跟同事嚼舌根，抱怨老板，午休刷社交媒体，比来比去心累，下班前又被拉进一个没意义的会。等到真正重要的事要做时，能量账户已经见底了。淡定的人不一样，他们把能量当成银行里的存款，每天就那么多，花在哪里要精打细算，重要的事才花，不重要的1分都不花。被人在地铁上踩了一脚，一般人火冒三丈，连对不起都不说。现在的人怎么这么没素质？然后气5分钟、10分钟，能量白白流掉了。淡定的人一笑置之，哦，他可能赶时间吧，没事，3秒钟就忘了，能量保住了。谁到了公司以后状态更好？当然是后者。有人在网上发了条莫名其妙的内容，专门跑来跟你杠，一般人忍不住冲上去吵架，花半小时、1小时气得手抖。可这对你的人生改变了什么？什么都没有，只是能量被偷走了。淡定的人看一眼，划过去，心里想不值得。那1小时他拿去读书、运动、陪家人，或者好好休息。1天2天看不出差别，1年后呢？一个人每天能量被掏空，永远疲惫；另一个人能量始终充沛，永远从容。谁成长得更快？谁更快乐？能量管理的核心就3个字：选择题。不是每件事都值得你回应，只对你真正在乎的事花能量，其余的让它过去。怎么管？每天早上问自己一句：
今天我要把能量花在哪几件事上，定好优先顺序，这个重要，那个不重要，只把心思放在重要的地方。另外，要学会封锁能量小偷，无休止的社交媒体、负面新闻、爱抱怨的人，没完没了的担心，这些东西都在偷偷抽走你的能量，有意识地减少它们。最后，别忘了充电、睡眠、运动，做自己喜欢的事，这些都是给能量账户存钱。光靠意志力硬撑，迟早见底。从今天开始，你也能变成那种人。6个关键全部说完了，我们来快速回顾一下。第一，不反应而应对，刺激来了不自动弹出去，停顿一拍，做出选择，在情绪和自己之间留出一条缝。第二，观察情绪，不被情绪淹没，在内心养一个旁观者，像看天气一样看自己的情绪，情绪是数据，不是敌人。第三，分清楚想法和事实，想法只是大脑边的故事，不一定是真的。问自己，有证据吗？第四，只专注在你能改变的事情上，不能改变的就放手，能改变的就全力以赴，别为下雨天骂天。第五，把镜头拉远看大局，1年后、5年后、10年后，这件事还重要吗？人生是长跑，别把每个小坡都当悬崖。第六，像管电量一样管你的能量，只对值得的事花能量，封锁能量小偷，记得充电。这6点不复杂，但如果你真的一个一个去练，你的人生会彻底不一样。不要试图一口气全做到，从今天开始，第1周只做这一件事。每次感到烦躁或生气，先深呼吸3秒钟，然后问自己，现在怎么做对我最有利？光这一个动作，你已经成功了一半。第2周加一个练习，每天3次，停下来问自己，我现在感受到什么情绪，然后给它起个名字，不安、烦躁、委屈，命名的那一刻，你就已经站在情绪岸上了。第3周再练一个，每当不安时问自己，这是事实还是我的想象？你会发现大多数让你焦虑的东西，只是你脑子里的电影。这不是天生的性格，这是可以训练的习惯，就像练肌肉一样，大脑也可以练，每天一点点就够了。想象一下，1个月后的你，3个月后的你，1年后的你，无论遇到什么事，都不轻易动摇，始终从容沉稳，成为身边人可以依靠的人，那就是你将要成为的样子。